欢迎我新雨姐啊！音乐有没有声啊？音乐有啊。好，那96得给点面子呀。多少钱呢？这香菜啊？不是，这96是你老妈是吗？哇，这真行啊！多少钱一块儿？1块啊？便宜点呗。2块钱卖不？我就2块钱买，你卖不卖？不行，就2块。老王，来，拿一把，行。找钱。啊。也是1块钱。2把。也是1块钱，然后给你买还是1块。还1块？哎呦妈呀，太行了，哈哈哈！1块钱给2，哈哈哈哈！你那啥吧，你这么的吧，那5块钱你也别找了，你那点香菜我给你包了得，那不就那点玩意儿吗？你看看，完了我再给你拿点钱，包圆得了啊！那点香菜我全要了，你就算吧，多少钱一共？5块应该够了。行吗？没事，我再给你拿1块也行。你先给我撂着，先撂着，我一会儿回来拿来，行吗？这都归我了，这些也都搁这嘎达，行不行？全归我了，我再给你拿1块啊，再给你拿1块。哎，我跟你说，这行，我告诉你啊，再给拿1块，必须再给拿1块，全给包圆了。行，这回你不亏了吧？是吧？包圆了，全归我了。完，你给我看点，别给我整丢了啊！我一会儿我一个一个过来拿来啊！别卖了啊！再别卖了，这我的了。哈哈哈哈！行了，我把这箱子包圆了。96岁了啊，奶奶真的96行。兄弟们左上角帮忙把关注点一下子，来啊！来，我看这个大姐不行，给这大姐不行，我给你拿把香菜吧。哎，好，谢谢。我刚才那有个96岁老奶奶，我还不容易我给买的。完了香菜给你了，行吗？完了你受累，完了我给你唱2句歌，完你给我评价一下，看好不好听，行吗？好，拿吧。好，谢谢啊。我给你唱两三句，完了你给我评价一下好不好听就行，好不好？我给你唱个那个就是和香好汉歌，行吗？行。我给你唱一个啊，要不好听你就告诉我就停就行了啊，你就让我停啊，完你别跑啊。1、2大河细细香东流，有点紧张了，没事，我来吧，预备，开始。大河向东流啊，天上的星星它配奏啊，路见不平一声吼啊，该啊，不行啊，唱的不咋地啊，那行，别害怕，那行了，香菜不给你了吗？就当精神损失费了，香菜啊，行了，拜拜啊，那握手呢？握手吧。唱的确实不咋地吧，给大姐吓跑了。妈呀！哎呀，兄弟们左上角帮忙把关注点一下，给大姐吓一跳。那啥，大姨，我跟你说个事啊，刚才我把那香菜让我给人了，我给当精神损失费了。我刚才唱歌给人吓着了，我就这么唱，我大河西不是我奶奶在这，我小点声，我说大河向东流，我天上星，完他就跑了。那完了我就给他一把香菜当精神损失费了，他再拿一把，还唱呢，再唱一把，这把我再唱一把大河向东流，来啊走。再找一个去，哎，那嘎有个哥们儿，我问问这哥们儿听不听？兄弟们左上角帮忙把关注点上，哥们儿你这样式的，那个我给你唱歌，你行不行？不听。你咋这样？你给点面子。我给你把韭菜香菜，不要，我给你拿2把。你拿2把我不要。这人一点不友好。啊！我说给他唱歌，给他拿把香菜还不要。哎，
这个还有个光头哥，头型哥，你好啊，头型哥。那个啥，我跟你说点事儿。我会唱《大河向东流》。我问这个。你好啊，大姐姐。那啥，我会唱《大河向东流》啊，天上星。我给你唱一个啊。你这么的不白唱，我唱完了不用你给钱，完我还给你拿把香菜，不行吗？行吗？拿2把也行。我不要香菜。你这么的，我给你唱一个，完了你别害怕，我给你拿2把香菜，一会儿再给你取一把。我不要。行吗？我要你唱吧。完了你就当精神损失费吧。他说我唱不好听，你给我评价一下，打分。完你看我能打几分，行吗？啊，我刚才发挥没发挥好？我本身唱挺好。我之前在酒吧唱歌了，唱一首给6块。啊，净看我是吧？来，那我给你唱一个啊，你别害怕啊，心脏没毛病吧？心脏没，那我给你唱啊，唱那个唱《大河向东流》啊，那个大河向，你们给我点关注啊，来试一下啊，预备起，你说预备起，你说预备起。大河向东流啊，天上星星它北斗啊，它北斗啊，路见不平一声吼，该出手时就出手，风风火火闯九州啊，闯九州啊。好，行吗？我给你拿把香菜，那精神损失费了，拿吧。我不要，拿吧。我不要，我不要。不行，给你吧，给你。你拿着吧，不行，当精神损失费了啊。不用啊，你拿着吧，你不拿我不好意思，你给你拿，不用，给你。吓坏了啊！唱的行不行？别着急，别唱的挺好，下回别唱了，好嘞啊！换个歌，换一个，这个我忘词儿，这个不熟啊！你别管我唱好赖，我给人精神损失费了，对不对？你这玩意儿，我这个不熟，换一个，行吗？兄弟们，给点机会吧，我换一个那个妹妹你坐船头啊，对，这个行，这个行，换一个，哎，这个换一个，换一个，我换个人，哎，这还有一个，哎，这块有一个，姐姐，你好，跟你说话呢，那个。我是搁酒吧唱歌的，完了退役了，完了我给你唱歌行吗？不要钱，免费的，一点钱不要。你要是实在不行，你要觉得我唱难听的，我把这箱子给你当精神损失费也行，行吗？我给你唱一个啊，没事，我就30秒就唱完了，唱快。那个我给你唱一个就是妹妹你坐船头，听过吗？听过。听我给你试一下子啊，妹妹你坐船头。等会儿我找调，妹妹你坐船头，待会儿找调，没找着了。妹妹你坐啊，行了，找着了啊！预备，你说预备起，你说预备起，来。妹妹你坐船头，哥哥在岸上走，先生荡悠悠。该你唱了，该你了。不会，我嗓子先严。嗓子不行了。严可早听了吃的药。那行吧，完了就是唱，你要打分能打几分？我这唱的。打10分。10分啊！我给你拿个箱子吧。我们家有中。我给你拿着吧，那你得拿当精神损失费了，要不好，你拿着吧。哎呀妈呀！你回家吃去吧啊！行，谢谢。拜拜啊！咱握个手呗。拜拜啊！左上角帮忙把关注点一下子啊！左上角帮忙点关注行吗？点一下子啊！这个也没发挥好啊！把关注给我点一下，这个也没发挥太好啊！这个不是，哎呀，我看看啊，妹妹你坐船头，哥哥在岸上走，对。啊！我用不用过去打你一顿？别来了，完我给你发福袋吧，行吗？啊，我发福袋吧，别来了，啊！别来了，我发福袋还不行吗？啊，点关注，我给你们发福袋啥的，行吗？别来了。
行，发福袋这回行了吗？表示对你们我唱的反正不咋地，我拿一个啊。你是吧？你管我唱好听难听就这玩意儿，是不是？我也没收费，是吧？行，你看这大姐说挺好，走，那个左上角帮忙把关注点一点，我都给你们发福袋了，这点关注不给点吗？啊，老四啊，你干啥？你说吧。啊，你那个你离我远点，那你出去呗。我让你来了吗？还让我离你远点儿。